耳鸣的患者确实会带来很多困扰，也很痛苦。耳鸣的患者看起来跟正常人一样，但是他的耳朵里始终充斥着各种各样的声音，有低频的风声、嗡嗡声、火车声，也有高频尖锐的声音，如电流声、蝉鸣声、水流声。声音作为一种噪音，会影响到人的情绪以及睡眠。从中医角度来分析，可以归纳成虚症和实症两大类。虚症又可以分为肝肾阴虚、肝肾阳虚、脾肾不足等，包括气血不足。从实症来说，可以是气滞，也可以是痰阻，也有血瘀这个情况，要加以具体分析，只有对症了才能药到病除。